人人都恐惧的无限流诡异事件，却成了女孩的。
紧地盯着他。他们在裴离进来之后就害怕地缩成一团，抱在阳台角落瑟瑟发抖。他们也想贴贴可爱的室友。一觉醒来，江月发现自己脑袋昏昏沉沉，因为昨晚他好像梦见被什么东西死死缠住，又亲又舔，尤其是他的手，好像被密密麻麻的吻啃似。可他的手没有任何痕迹，难道只是梦吗？江月没多想，从床上下来和3个室友打招呼。室友们此时看起来并没有昨晚的可怕模样，好像就是普通的中学生一般。只是他们看见江月的时候，表情有点好奇。你是新来的室友吗？不好意思，我们昨天睡着了都没有欢迎你。这时江月立马意识到他们不记得昨晚的事情，或许诡异在白天和晚上是有区别的。他不动声色地摇头回应没关系，却发现他们眼下有很明显的青黑。你们没睡好吗？不知道，就是感觉没怎么睡。李欢摇摇头，我们醒来发现自己还在阳台呢。张美和张丽也不明所以的挠头，我还以为你们跟我一样听到隔壁有人在哭，所以才没睡好呢。一听这话，3人立马瞪大了眼睛。你听到有人在哭吗？对啊，一直在哭，听起来还有点可怜。说着，江月皱起眉头，脸上看起来隐约有些担心。他求助地看向3人，你们说我要告诉宿管阿姨吗？千万别，肯定是隔壁那几个在欺负人，你千万别管这事，不然你肯定也要摊上事。李欢赶紧制止，同时还警惕地往四周望望，他们这么凶吗？江月有点犹豫。张美的眉头瞬间皱起来，眼神里也有了几分惊恐。他们很凶的，平时最喜欢欺负人了。上个学期有人分到他们寝室，天天都被欺负哭，还帮他们跑腿。结果后来什么？江月追问，看样子他应该摸到关键了，他直觉那人应该就是人心，后来就失踪了，连学校都没有找到人呢。张丽也跟着讳莫如深地说道，你们知道那个同学叫什么名字吗？江月最后确认，好像是叫人心。听到人心的名字，江月终于松了口气，既然任务就是找到人心，这至少证明人心还在幸福一中内部，只是不知道为什么幸福一中的学生白天还是正常模样，晚上就会变成诡异。接下来因为时间的缘故，他们没有再继续讨论，于是几人各自离开了寝室。然而江月在出门后遇到了同一考场的女生，两人自然而然地走在一块儿。互相介绍后，他知道这个女孩名叫林夕，是一名资深副本玩家，而且她被分到了5班。可林夕在得知江月被分到1班后，则是一脸惊恐的样子，因为他知道1班的学生都非常恐怖，那很可能就是副本 BOSS 所在的位置，所以在1班能通关的概率几乎为0。想到这，林夕不由得对江月产生了一丝怜悯，劝告他多加小心后便无奈地离开了。而江月从林夕的表情和语气中大概猜测他知道些什么，但是对方没有要说的意思，他也不会多问，因为比起心思复杂的玩家，江月其实更愿意和副本里的 NPC 打交道。很快就来到了宿舍门口的位置，他跑过去立马跟宿管阿姨打了个招呼，姐姐早上好。早呀，江同学。此时宿管阿姨的眼神不再空洞，而且一看见江月就露出了笑容，关键是宿管阿姨还记得他。白天一看，姐姐的皮肤好像更好了，可惜我快要上课了，没办法好好和你探讨保养秘诀。宿管阿姨美滋滋地捧着脸，没事没事，等今天晚上你早点回来我们慢慢说。看样子不光是记得他，还记得他们昨晚的对话，可是他的3位室友都不记得在昨晚见过他。江月在心中暗中思索，他甜甜地和宿管阿姨道别后才小跑着出了宿舍。只是江月刚往外走了2步，就看见了站在路口的裴离。白天的他看起来好像没有晚上那种隐约的压迫感，但面无表情的样子还是有几分生人勿近的感觉。然而在江月出现在视野的那一刻，裴离就似乎有感应地抬起头，身上那股生人勿近的气势好像在瞬间消散。他眼睛亮晶晶地看着江月，月月早上好。江月小跑到裴离面前，裴离把手上的塑料袋递给他，昨天忘了问你喜欢吃什么早饭，就随便带的。毫无疑问，裴离也记得昨晚的事情。没事，我喜欢。江月笑眯眯地接过，刚喝一口小米粥就幸福地眯起眼睛。裴离随意垂下的食指动了动，心中荡漾，看样子今天的早餐没有白学，等明天他要去学学看其他的饭菜怎么做。随后2人并排着往教学楼的方向走。然而在江月吃东西的时候，裴离的眼睛眨也不眨地盯着他的唇，他的喉结不自觉滚动了一下，好想亲好想亲，而且又想到昨晚无意间碰到的触感，裴离那颗只蕴含着力量的心脏几乎都要从胸口跳出来。昨晚月月说朋友之间偶尔可以亲吻，现在算是可以亲的时候吗？要是能把月月藏起来，是不是就可以肆无忌惮地一直亲了？而江月也感受到身上那股灼热黏腻的视线，他扭过头就对上裴离的眼眸。在这一瞬间，江月的身体似乎本能地提醒他危险，可他还是面带笑容，我们这么慢慢去教室不会迟到吧？不会，等你吃完也来得及。裴离深深地看着他，极力克制住内心深处的渴望。闻言，江月果然就悠悠地吃着裴离带来的早餐，一边吃江月一边不动神色观察周围的情况。对于诡异们白天和夜晚的差别，他已经有了隐约的猜测。实力越强的诡异，越不会受到白天夜晚的影响，因为他的室友实力较弱，所以才会反复在诡异和人类之间互相转换。而且江月推断，这个学校里大部分 NPC 都和他室友一样是弱鸡。但当他推开1班教室的门，才发现自己大错特错。这就是林夕用死人眼神看他的原因吗？也没人说1班全是厉害的诡异啊。此时江月被一双双阴沉的目光盯着，可他只是顿了一瞬就正常的走进教室，而那些目光在触及到他身后的裴离时，似乎感受到什么，顿时如同潮水般退去。就在这时，身后传来脚步声，江月扭过头，发现居然是昨天监考的女老师。女老师一脸温和地叫江月做一下自我介绍。江月大大方方走到讲台上，大家好，我是今天刚来的转校生江月，希望
接下来和大家好好相处，共同进步。话音落下的瞬间，教室里所有人都齐刷刷地为他鼓掌，每个人脸上都带着笑，可是那笑容如出一辙，而且眼神死气沉沉，没有任何生气。随后裴离没管台上的女老师，拉着江月的手腕来到教室最后面的2个位置坐下。江月动了动手腕，可裴离虽然只是轻轻握着，却怎么也拉不开。没关系，他们不一样。裴离在他身边小声解释，其实不用裴离说，江月也能感受到教室同学的异样，他们就像被设定好程序的傀儡，没有任何情感，只有对血肉的本能觊觎。对了，刚才月月是说要和他们共同进步吗？裴离安抚完江月的情绪，突然重新翻起旧账来。这话明明是昨晚江月和他说的，怎么能和别人也这样呢？说着，裴离的眸子逐渐变得阴沉，冰冷的手指摩擦着江月手腕的皮肤。他们和你怎么能一样？他们都是普通同学而已，我就是说说客套话，我们是唯一的好朋友，会永远在一起。当然不一样了。江月主动把小手塞进他的掌心，和他缓缓十指相扣，撒娇似的晃着他的手。阿离，我们可是唯一的好朋友，没人比得上我们，你不相信我吗？我当然最相信月月了。裴离眼睛专注地锁定他，所以月月千万不要骗我，说好了要永远在一起的。如果骗我的话，我会把你抓住绑起来，不准再离开一步。我当然不会骗你。江月感受到了裴离语气中的威胁，可是他丝毫不慌，笑眯眯地哄他，因为他一点也不心虚。反正等找到人心的任务完成，或者是7天时间一到，他就可以直接退出副本，就算是副本 boss 也不可能从游戏里面出来抓他吧。江月越想越理直气壮，还趁班上其他人不注意，在他脸上亲了一口。放心吧，阿离。裴离耳根发红，痴迷地盯着他远去的红唇，哪里还记得刚才的警告？而这时女老师已经开始讲课，江月义正辞严表示自己要认真听课，拒绝了裴离想要继续亲亲的要求。和昨天的试卷一样，女老师的上课内容也很符合诡异们的特点。如果有人类在100米远的位置以每秒3米的速度往前跑，诡异至少要以多快的速度才能在5分钟内追上他？这时候女老师突然看向江月，江同学，你来回答一下。江月淡定地站起来，这种小学程度的计算题根本难不住他。在他念出正确答案时，教室中又是如出一辙的掌声。裴离一脸自豪地捏他的手，我就知道月月很厉害。倒也没有。江月嘴角抽了抽，想起昨晚的21分，总觉得裴离在嘲讽他，可裴离却自然而然地俯身亲了他一口，直接亲到了他梦寐以求的红唇上。江月有点没想到会被裴离突袭，眼睛忽地瞪大，可裴离却无辜地眨巴了一下眼睛，这是好朋友给月月答对问题的奖励，喜欢吗？江月没有错过他那痴迷的目光和不断滚动的喉结，突然觉得自己是不是给诡异教了点不得了的东西？可是像小狗一样盯着他的诡异，好像有点可爱。但江月心里坚决不认为自己是病娇，因为在他眼里帅诡异和帅哥没什么区别，更别说裴离这种在现实中都难得一见的长相。她一个年轻漂亮的小女孩，好色一点有错吗？一节课很快过去，下课的时候，江月就打算去探查新的副本消息，因为通关幸福1中副本的条件有2种，一种是找到人心，一种是在副本里待够7天。但是待在副本里面的时间越久，遇到危险的可能性越大，所以江月并没有打算就在裴离旁边躺平，而是想要趁机去搜集更多信息。但他起身刚想走，就对上裴离那双充满着炽热爱意的眸子，真是甜蜜的负担。江月无奈地叹了口气，直到上午第3节课，才有2个人来班上找裴离，正是昨晚见证了他们出狱的那一男一女。他们2个都是学生会的成员，男生名为张文，女生叫胡桃。他们从教室进来的时候，裴离正在不厌其烦地玩江月的手指，发现2人的到来，他极其不耐烦地抬了抬眼皮。什么事？会长，今天的会议时间快到了。感受到他的情绪，胡桃哆哆嗦嗦地提醒他，而张文本来只是在好奇打量旁边的江月，一股可怕的气息突然掐住了他的心脏，吓得他差点腿软跪在地上，连忙收回了打量的目光。幸好裴离只是瞥了一眼，说了句知道了，只是那眼神明显就是在说再多看一眼弄死你。然后他才又看向江月，月月，我知道你要去开会是吗？那你去吧，虽然我也舍不得和你分开，但不能耽误你的正事。江月好不容易等来可以独自行动的机会，哪有拒绝的意思？他说这话时表情一本正经，裴离只迟疑了一瞬，就把他拉起来，月月陪我一起去。没想到月月居然和他一样舍不得，他真的好幸福。而江月微微瞪圆了眼睛，愣了许久才反应过来他话里的内容。裴离的动作一顿，微眯着眸子，月月不愿意吗？不是说舍不得我，难道？没有骗你，我只是有点没想到而已。我不是学生会的人，会不会影响到你们？江月看出他又在发疯的边缘，赶紧上前一步挽住他的手臂。他微微抬头，语气真诚，当然不会。裴离满意的勾起嘴角，不容分说带着他离开教室。张文和胡桃站在原地面面相觑。等等，那我们呢？是你们 play 的一环吗？此时江月跟着裴离一路往上，学生会开会的位置就在教学楼顶楼的办公室里。他好像回到了昨晚跟着他下楼时的场景。到顶楼的时候，江月注意到有几个人影上了天台，他听见有女生惊呼救命的声音，可裴离好像毫无察觉似的，带着他往办公室走。而江月故意表情好奇地往那个方向望去，刚才那个月月不用管，那些都不重要，月月只要和我在一起就好了。裴离大手托着他的后脑勺往自己的方向转，漆黑的眸子带着深意。闻言，江月只好歪着脑袋笑得跟傻白甜一样回应：好，毕竟我们是好朋友嘛。等到了办公室，江月才发现他们是真的开会。此时办公室里已经坐着7、8个人，他们手上拿着文件在讨论些什么。咱就是说你们诡异也这么卷的吗？但江月还是惦记着刚才上天台的那几人，想要趁机去看看情况。阿离，我出去转转。江月试探地给裴离比了个口型，裴离也不知道有没有看出他的想法，表情有些不情愿。江月又给他比了2个字：奖励。裴离眼睛立马亮了，不舍得抹撒了一下他的手背，又声音沉沉地提醒：月月，乖一点，别乱跑。
不然我会生气的。放心吧。江月面不改色的冲他摆摆手，随后大摇大摆的走出办公室。房间里其他人从来没有见过这样的裴礼，不敢置信的瞪大眼睛。刚才那个真的是他们可怕的老大吗？一想到江月那张漂亮可爱的脸，不由得在心里哭泣。老大吃的真好。然而江月刚从办公室里溜出来，瞬间就把裴离的嘱托抛之脑后，径直往天台的楼梯走去。他只是想去天台透透气而已，怎么能算乱跑呢？天台的门半掩着，江月躲在门后面，只见3个女生围着一个瘫坐在地的女生，地上的女生似乎还在低声啜泣。我没有，我和她就是见过2次，我连她名字都不知道。紧接着就是一个盛气凌人的声音，不知道她怎么会特意提起你，就是还跑去和人家小学霸告状，你可真行啊！说着，他们直接朝地上的女生踢了一脚。江月几乎瞬间就皱起了眉头，这分明就是校园霸凌的现场。虽然他知道这只是副本里面出现的剧情，但他也讨厌看到这种场面。随后只听见砰的一声，天台门被踹开了。我没有，我和他就只见过2次，连他的名字都不知道。不知道他怎么会特意提起你？就是还跑去和人家小学霸告状，你可真行啊！我看你就是欠揍。对不起，我真的没有，求求你们放过我吧。哦，做了事还不敢承认，那就打到你承认为止。住手！人家都说没做过了，你们干嘛还纠缠不清？好学生可不能随便欺负同学啊！滚远点，我们可不是什么好学生，你确定要多管闲事？或许我这个应该叫维护正义。我都说了，好学生不能随便欺负同学，你们怎么就是不听呢？好了，快滚去上课吧，逃课的也不是好学生哦。他们会找人来打你的。没事，来几个我都不怕。要是我也像你这样厉害就好了。他们一直这么欺负你吗？我们是同一个寝室的，我明明什么也没有做过，是不是我就是不讨人喜欢？不是你的错，欺负你的人才有错。谢谢你。如果不是你，我今天可能又要被他们打了。今天暂时没事，但是后面你怎么办？万一他们又来欺负你呢？要不然还是告诉老师吧。别告诉老师，老师也不会一直管的。他们知道我告诉了老师，只会变本加厉。没事，如果下月月，不是说了不要乱跑吗？